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再来关心的是，我国的空军驻美国基地有11架的 F-16 战机，原本预计在8号的时候飞回台湾，到汉翔公司进行性能提升改装，没有想到7号的时候途中降落夏威夷，其中有一架因为前轮故障迫降，导致机头受损，空军被迫延后计划。不过呢，10号下午3点多钟，有6架先行返台，已经顺利降落在花莲基地了。根据了解，除了受损的战机之外，另外4架可能会在延后返台。这批 F-16 战机从美国的亚利桑那州陆克基地起飞的时候，机身上都还涂装美军的机号，但是离开夏威夷基地的时候，14已经涂回原本隶属空军的机号。这些我国停放在美国陆克基地的 F-16 战机是提供我国飞官赴美训练使用的，这一次飞回台湾的任务由美国飞行员负责。据说 F-16 升级之后飞回美国的任务呢，则是会由我国飞行员参与。好，不过对于这个部分，军方是不愿意说明的。斯洛伐克的国会访问团采访立法院的时候，成员您可以看到在模拟朝野全武行的姿势。好，不过我们来看到现在民进党他们是怎么说的呢？民进党立院党团干事长郑云鹏在昨天说，他们是善意的，会更加了解台湾政党问题还有民主政治发展。至于呢，副书记长林楚英则认为这是值得开心的事情，因为以往大家认为台湾是小国，如今全世界都在关注台湾。好，只不过不知道这样的说法大家能不能够接受呢？国民党倒是炮轰，其实多次以来的冲突都是因为民进党立委强行通过法案，没有想到现在居然还有脸陪笑，真的是有够丢脸。左右挥拳，左是扭打，一旁还有人拉开劝架。斯洛伐克参访团到立院参观，竟模仿起台湾国会议员全武行。把中华民国国会当竞技场，斯洛伐克议员还拿起板子学立委表决大战举牌，民进党立委从头到尾陪笑站一旁，但百姓可笑不出来。家国狂轰真丢脸，世界怎么跟得上台湾？丢脸到国外还沾沾自喜当有趣。我站在后面，我开始觉得我好丢脸，而且好羞愧。贻笑大方，执政党也没有脸去说清楚讲明白。没有一个民主国家的执政党会为了贪污的总统而去修法。讽刺的是，摊开近期国会暴走冲突，5月底为帮前总统陈水扁国务机要费解套，蓝绿大乱斗。去年更为了民进党强行通过莱猪进口打起来，猪内脏满天飞，蓝军炮轰，全因为民进党不顾民意霸道闯关。现在民主倒退，家丑外扬，执政党立委难道还得意洋洋？人家在羞辱你，然后你还甘之如饴？民进党，你到底知不知道你现在是执政党？人家正在亲门踏户在羞辱你，你居然还唾面自甘，这让大家觉得非常丢人。不止斯洛伐克访团，就连法国参议院访团到立院，一场前也有小插曲。合照时，财委会副主委艾伯雷突然比倒赞。第二次合照，艾伯雷看看右边议员，手上的赞又再度改为倒赞，看在台湾百姓眼中简直不礼貌，大惊呆。不过艾伯雷随即也在记者会表示，他比手势并没有恶意，若给大家不好观感，他表示很抱歉。欧洲访团来台插曲不断，就盼未来台湾民主给国际的印象不再是冲突又难堪。记者黄明君、李一璇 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你买雾化器呢，会送你水神。那么家里面哈，8平以上的、5到6平的，或是小平数，都有不同的选择。它的雾化时间大概从4个小时到8个小时不等。怎么买？快点购 QR code 扫一下，记得哦，帮我输入 CTI 285，这是我们蜡晚报的团队代码。